生自32届金曲奖上成功夺下歌后宝座，在许多歌迷开心之余，却有网友好奇在 PTT 提问，同样出生自 SHE 的其他两位成员在单飞后成就如何。有人认为 ella 小孩生了，电影也演了，甚至也当过导师，应该是三人里面成就解锁最多的。不过乡民们一致认为 Selina 因为那次烧伤改变了许多命运，原本是团体最亮眼的角色，但后来烧伤后工作变少，甚至还离婚了。不少乡民直呼很心疼 Selina 遭遇，但后来看到 Selina 往主持圈发展，纷纷大赞 Selina 的故事超励志，只能说 SHE 真的是台湾最强女团，就算单飞还是在不同领域有好发展啊。